做伙推广环保台湾的文化，你咱拢是重要的推广者。迪卡吞足机调味台语专辑，甲3D 演唱会。迪卡吞足机调味专辑，甲3D 演唱会，望恁斗阵来看成。迪卡吞足机调味，工商服务。调味好礼已经轰动上市，手里干纪念家子，新计划的干帽摕来滴，古早味的锁匙壳仔配乌多摆的后涂池，互你丰神四季气。酒开啊、米露杯啊、甲白铁啊边角，是11个好家私。复古 CD 播放机配调味专辑，来听音乐真舒适。大家请注意，有好康啊要甲恁通知，调味好礼限时购买，唔通错过。看有介意的拢总买。我精明干练呢。2022年的正月初7，迪卡健身投入大尾款，身躯炸着上在地的元素，咖子茶啊、盐水、迪卡，这3档甲咱这面线兄弟做伙伫尾款，算出真侪数无前例的台味客话。伫台湾的文化推广，写着真显目的成绩。2025年。迪卡必须透过更加多元的展演方式，将台湾文化传承落去。兄弟啊，感谢恁这3年来的支持。恁对着迪卡的每一步，我拢谨记在心。做伙推广环保台湾的文化，你咱拢是重要的推广者。迪卡吞足机调味台语专辑，甲3D 演唱会。迪卡吞足机调味专辑，甲3D 演唱会，望恁斗阵来看成。迪卡吞足机调味，工商服务。调味好礼已经轰动上市，手里干纪念家子，新计划的干帽摕来滴，古早味的锁匙壳仔配乌多摆的后涂池，互你丰神四季气。酒开啊、米露杯啊、甲白铁啊边角，是11个好家私。复古 CD 播放机配调味专辑，来听音乐真舒适。大家请注意，有好康啊要甲恁通知，调味好礼限时购买，唔通错过。看有介意的拢总买。我精明干练呢。2022年的正月初7，迪卡健身投入大尾款，身躯炸着上在地的元素，咖子茶啊、盐水、迪卡，这3档甲咱这面线兄弟做伙伫尾款，算出真侪数无前例的台味客话。伫台湾的文化推广，写着真显目的成绩。2025年。迪卡必须透过更加多元的展演方式，将台湾文化传承落去。兄弟啊，感谢恁这3年来的支持。恁对着迪卡的每一步，我拢谨记在心。做伙推广环保台湾的文化，你咱拢是重要的推广者。迪卡吞足机调味台语专辑，甲3D 演唱会。迪卡吞足机调味专辑，甲3D 演唱会，望恁斗阵来看成。迪卡吞足机调味，工商服务。调味好礼已经轰动上市，手里干纪念家子，新计划的干帽摕来滴，古早味的锁匙壳仔配乌多摆的后涂池，互你丰神四季气。酒开啊、米露杯啊、甲白铁啊边角，是11个好家私。复古 CD 播放机配调味专辑，来听音乐真舒适。大家请注意，有好康啊要甲恁通知，调味好礼限时购买，唔通错过。看有介意的拢总买。我精明干练呢。2022年的正月初7，迪卡健身投入大尾款，身躯炸着上在地的元素，咖子茶啊、盐水、迪卡，这3档甲咱这面线兄弟做伙伫尾款，算出真侪数无前例的台味客话。伫台湾的文化推广，写着真显目的成绩。2025年。迪卡必须透过更加多元的展演方式，将台湾文化传承落去。
谢恁这3年来的支持。恁对着迪卡的每一步，我拢谨记在心。做伙推广环保台湾的文化，你咱拢是重要的推广者。迪卡吞足机调味台语专辑，甲3D 演唱会。迪卡吞足机调味专辑，甲3D 演唱会，望恁到店来看成。迪卡吞足机调味，工商服务。调味好礼已经轰动上市，手里干纪念家子，新计划的干帽徛来底，古早味的锁匙徛仔配乌多摆的后涂池，互你丰神四季去。酒开啊、米露杯啊、甲白铁啊边角，是11个好家私。复古 CD 播放机配调味专辑，来听音乐真舒适。大家请注意，有好康的要甲恁通知，调味好礼限时购买，唔通错过。看有介意的拢总买。我精明干练呢。2022年的正月初7，迪卡健身投入大汇款，身躯炸着上在地的元素，咖子茶啊、盐水、迪卡，这3档甲咱这面线兄弟做伙伫尾款，算出真侪数无前例的台味客话。伫台湾的文化推广，写着真显目的成绩。2025年。迪卡必须透过更加多元的展演方式，将台湾文化传承落去。兄弟啊，感谢恁这3年来的支持。恁对着迪卡。Hello， 大家久等了，不好意思，早上又在啪啪啪的忙一堆事情。我们今天要来练我们竹心的歌，我们就。咱先为就胖开始吧。然后我跟你们说，我不知道为什么今天挖空面抓不到大家的对话，你在喜欢做，怎么回事？你等我一下，等一下，我先把 VGN 吹落去。咱的 VGN 是想要去接 VGN， 你讲是不是？我听到了，好，大家应该都有听到 BGM 了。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迪卡吞猪鸡，我是猪猪，我是迪卡。首先是塔娃娃伊娜晒，等一下把面补拿过来一点。即使我的面补可能又会压到Ctrl键，我还是得要让它过来一点，这样才不会看聊天室的时候，然后又抓不到我的脸。塔娃伊拉晒，然后菜菜伊拉晒，薄荷伊拉晒，晴天伊拉晒，是我们3个啊伊拉晒，然后怪蛋挞伊拉晒，然后超强丫丫嘎拉斯伊拉晒，然后妹夫伊拉晒，追生者伊拉晒，公孙乖乖伊拉晒，坏东西伊拉晒，然后阎狼伊拉晒，就是会带着周心肠的就声音呢。我看一下，午安，就让它放大缩小嘛？什么东西放大缩小？不过反正今天挖空妹反正都抓不到了，那刚好就是在漫博也蛮多东西要宣传的啦所以我想说，好不如挖空妹的这个部分刚好可以来好好的来把商品图放在那边，随时都可以宣传。首先是猪猪的绿茶姐妹凯芬我们的这个纪念这个绿茶姐妹友情的对杯套组也开始在今天正式在世贸一馆，好不好？我们的漫博 V 赤本特区开卖的，啪叽，好不好？因为我们2个脸超绿茶，好像在尬广呢，真的是两个不知道在绿茶什么那个脸，好吧？纪念就是我们2个友情真的是从金咪奖第1届开始，对。然后其实都是各忙各的状况下，但是就是不晓得为什么有些价值观真的蛮对拍的，对。然后基本上就是我们都是会弄死自己的人啊，对，都是会太拼命的那种，对啊。然后总之就是这个对杯也算是对我们而言是一个非常具有纪念价值的友情对杯，大家有兴趣的话都可以过去世贸一馆，然后去我们公视的摊位来逛个买个，刚下刚温度的刷都来みんな在
明天如果你们刚好要去世贸，刚好要去漫博，得在隔壁啊，隔壁有什么？那个好长，电竞，等一下我看一下，我自己 po 了什么？隔壁的国际电玩电竞产业展。隔壁有电竞产业展哦，那个主舞台嘛有迪卡连线活动哦，且主舞台的那个位置我已经有 po 在咱 Twitter 啊你等我一下，我就把它抓进来。在哪位加吗？好。而且是早安时段早安时段基本上人潮应该比较不会这么拥挤的部分，就不嫌弃的话，大家可以过来。猪猪的时段是10点半到12点啊，其实时间还蛮长的，对，所以我有心理准备会在那边就自说自话。反正通灵呢是每一位 VTuber 就是应该要习得的技能，我已经通灵三年多了，对，基本上是小 case 啊，即使一个人在那边自言自语1个小时半，我也觉得没什么，对，然后。舞台很像挺大的哦，所以欢迎大家来，我把这个位置图稍微也 po 过来给大家看一下。大概是总之这个平面图的最左边啦，14号路口等待区，所以基本上14号路口跟15号路口的部分呢，会比较接近这个猪猪明天会出现的这个主舞台的路口吗？对，所以如果真的想要过去跟猪猪打个招呼的话，他时间是不是搞错了？不是10点半吗？等一下，比尔板板，等一下，我跟他们确认一下。等一下，这个时间，等一下，怎么跟我们之前讲的时间不一样？等一下，等一下，怎么跟我之前讲的时间不一样？等一下，好。压到 Ctrl 就让它放大缩小就好，谢谢大家。上次科普了我这个，原来要放大缩小，原来按 Ctrl 就好。我吓得要死吓得那个满身冒汗，你知道吗？7月5上班没关系，因为我知道明天是平常日的状况，所以大家才跟大家讲说就没关系，因为基本上也是还蛮临时的邀约。对啊，刚好早上其实猪猪就还算刚好是我自己很同温层的时段啊，所以。等一下，我确认一下啊。25号是10点啊。对耶，那我搞错了。25号是10点，天哪！等一下，真的是10点耶，等一下。那我等一下哦。好，等一下。瞧一下明天那个彩排的时间，因为板板还没有回我。天哪，真的是太忙了。好，真的是10点开始谢谢大家。所以明天哇，好早10点到11点半10点到11点半有人潮吗？如果说不生气的话，10点到11点半这段时间，欢迎大家过去跟猪猪一起通灵奇怪，为什么这边是记得是10点半啊？是我记错了，还是又被偷改时间了？好，总之我快点把时间改过来。好 ，OK， 好，10点，好，对，谢谢大家，熟悉的大平台。Olen 桑伊拉塞，多林龙伊拉塞，龙飞伊拉塞，8月1号先生伊拉塞，是我们的朱儿子宣传个，对。我记得之前很像板板跟我讲的时间是10点半，但没关系，总之10点，总之明天是10点，对不对？明天早安台哦，欢迎大家。人潮虽然说可能很少，我可能要自言自语1个小时半，但没有关系，交给我。而且猪猪也是有就是寄小礼物过去给板板，请工作人员配发之类的啦。所以如果刚好你明天就有安排要去漫博的话，欢迎就是可以经过一下。隔壁的电竞，等一下，好长隔壁的国际电玩电竞产业展的主舞台，好不好？也谢谢猪儿子最近都会帮猪猪宣传感谢比尔的旗下艺人们，谢谢你们，谢谢。对，然后明天10点开始到11点半哦，好不好？那即使人潮可能不是那么的拥挤，即使可能我一个人要通灵1个小时半，无所谓，我习惯了。自说自话是 VTuber 应该习得的技能好，
总之14、15号的入口基本上是这一次主舞台最近的入口，那欢迎大家明天早上10点有这个时间刚好有这个缘分，那欢迎莅临主舞台跟猪猪打招呼。好，的是安内吼，行安内，我先关起来。好，然后 OK， 这个对杯的部分今天今明2天也是会陆续宣传一下啦，大概是这样子。然后好，总之明天就是10点，对10点见啦，如果有过去跟猪猪互动的话10点见，早上10点，早安是猪猪的舒适圈的时间，对，但是那个时候刚开幕啦，人潮基本上应该不会这么多，但没关系 OK 的。好，总之最后感谢比尔板板的邀请，对，真是非常热情的板板，然后大概是这样子。然后最近也感谢比尔旗下的艺人们，碧儿啊、娜娜好像都有帮忙宣传的样子，谢谢你们，可爱的妹妹们真的好可爱，超级可爱。好的，然后好的行啊，那我把这个宣传的图先放这边，时不时可以开出来跟大家宣传一下。好 OK， 不一定哦，今天新闻有看不少哦，真的假的？早上一早吗？一早好，希望一早可以看到很多人。对，但是人是多啦，但是不知道会不会来猪猪这边，因为大家感觉都是去漫画区、电竞区，我就不太了解，但是没关系，对，就很开心。对，明天也有这个现场连线活动的时间哈。然后资料是帮我查了吗？好，谢谢猪儿子。那好，妈妈可能太忙了，搞错，我在我自己的行事历上面不晓得为什么打的是10点半。好，总之呢，明天就麻烦比尔的各位了，好不好？请多指教。都是安呢，本来图上面要放棚之类的，你放啊，猪儿子。所以说这个是你做的是吗？做的真好，你就放嘛。DIKA 改成 PON 砰降临，超过分的哦！砰降临。好了，你改啊，你改嘛，你改我就放啊。可是我觉得猪儿子可以，对，好，好了，你改我真的放了。好啦，最后就是我们的那个台语专辑的募资条又往前进一些咯，谢谢大家的支持，谢谢，好开心，一点一滴的慢慢累积起来，猪猪也会努力到8月27号晚上11点59分的最后一秒，最后一刻，好不好？然后最近也是有很多的朋友就是加入替猪猪宣传的这个行列，对，大部分真的都知道说，在可能推广本土这个台语专辑真的是不容易的情况下，可是也迎来了很多志同道合的大家，好开心哦，谢谢你们。你是我儿子，我怎么会不知道你在想什么？敬爱的猪儿子，妈妈不了解你的话，谁了解你啊？彭降临。可是猪儿子做这个真好看欸，对，我觉得这个美术风格 OK， 比妈妈还会排版啊！翅膀硬了怎么办？好啦，1点28分，现在这个时间大家不晓得是不是已经在漫博现场，有没有在世贸现场？总之呢，今天呢，可能稍微跟漫博世贸没什么关系，但是我还是陆续宣传漫博世贸还有隔壁电竞的一些活动。那今天我们是要来练唱我们这一届金曲36台语天后李竹新的歌曲，好不好？昨天如果工作台有莅临的大家，应该就知道说我今天首先要练什么，洗脑了大家一整个下午。OK， 来，我们就先从就胖先开始哈，被监视了啊！小妮妮也谢谢妮妮有把那个展场的照片分享给猪猪，好可爱哦！谢谢你们大家，感觉那个比尔的大家同心协力，在帮忙猪猪这一次的连线活动，就大家真的都很贴心啊，对啊，真的。其实有时候我觉得合作起来，我自己是那种比较在意那种 kimoji 的感觉啦，就是那种有时候就是合作起来开开心心顺顺利利，而且大家就是目标是相同的话，我就不太会去 care 说今天可能人潮啊，或者是说时间段什么之类的，因为我觉得真的是虽然说家和万事兴是在讲家庭，可是我觉得以和为贵其实可以套用在任何的交际，任何的角色上面，对啊，所以
有时候就觉得很开心，可以都是遇到很棒很棒的缘分这样。然后偷偷去买绿啊，谢谢妮妮，小妮妮，谢谢谢谢，感谢，买爆好不好？买爆，谢谢买爆，好。然后也非常感谢公视团队吼，对，公视团队这次也是对找了这么那个绿茶的表情，好，画了这么绿茶的这个，真的是非常值得纪念。我难得表情会这么绿茶好不好？谢谢你们，真的谢谢大家。好，那我们就先从就胖开始哈。昨天被洗脑了一整个下午，我觉得今天大概再把一些咬字的部分吧。好，你们等我一下，我更新一下今天要练的东西。哒哒哒哒，就更新这个吧，你们等我一下哈。而且我觉得时间过好快哦，一转眼7月底了哎，也就是说我们募资真的要悄悄的进入倒数1个月了，好紧张哦，天哪！而且很有趣哦，就是虽然说熟悉的观众们一一都投入我们的募资活动了，对，但是现在大多数还是圈外的，大多数的那些已经参与我们台语专辑募资的大家，都还是我没有看过的名字居多。所以这一点让我跟大宝老师觉得说很强心针，对，因为我们是真的有吸引到圈外的部分，对，所以就会觉得，虽然说这次的募资对猪猪而言真的是很大很大的冒险，然后我自己也战战兢兢的，可是我到现在其实我很庆幸自己去做了，我现在心情超踏实，我很庆幸自己拼了做了，对。我的个性就是这样子啊，我就宁愿说我要去try看看，我就尽力到最后一刻。那你失败，你总比没有去做过好，对。所以就是一个头脑很简单的猪，做任何事情都是同一个道理。那个东西我没有放进来，好吧？那我再去抓一下。你们等我一下，我要把那个系统抓进来一下。嘿，就是这。但是我今天还没有唱任何的歌哦，我要稍微改一下。然后也感谢就是存钱中的大佬们吼，我就等你们8月份把你们的荷包养满，然后真的是大额小额都是好额吼，这个是希望大家还是量力而为的部分，对。等一下，好，今天练歌的部分可能应该不会。看一下，音语笑歌いらっしゃい，Ray I am 啊，小妮妮，Ray I am 超好听的。好，那练歌的练歌的这我放这边好不好？好复杂哦，没办法，要宣传东西太多了，真的我就放这边了，反正它有点透明度，对不对？好，待会要宣传的时候再把东西开起来好了，等一下。好，放这边好了，因为东西真的好多，就很像那个台湾新闻台，有没有？永远都没有那种很干净的版面，永远都是乱到不行的版面。台湾新闻台就如此。好 ，OK， 好，那么我们就先从这胖开始哈。对，荷包大瘦身哦。肚子好饿哦，而且今天天赦日就是如果说基本上有在拜拜的朋友，应该会对今天这个日子比较了解，对，就是玉皇大帝赦免大家的日子。就是如果最近你们有什么事情想要对神明讲，或者说觉得自己可能有些什么东西心力交瘁或者想求财，今天都很适合哦。对，今天就是玉皇大帝开放大家忏悔，然后补财补运，然后把你的一些不好的业障都消掉，都化掉的，一年只有6天的这个天赦日吧。对，所以我今天从今天开始要吃素3天，对，然后
就狂吃啊，植物性蛋白，因为我在健身，还是得要补充蛋白质。然后啊，谢谢水灵啊，谢谢，那这个我也置顶上去了哈。好，1点35分，我今天稍微比较晚开台啦，早上又在忙一些巴拉巴拉的事情，整理不完的企划书。可是当我在整理的当下，我觉得我真的是抖 N 心情很踏实。对，因为我把今年度大家一起干了些什么事情，又完整的整理起来了，心情真的很踏实然后就会觉得万事起头难啊，但是当你拼下去的时候，就脉络就出来了。脉络出来的当下，虽然说大概知道说会又是一个很冗长的企划书，可是你当下的心情，妈超踏实。对，就觉得说太好了，我又要来就是完整自己的今年度的一些怎么讲，你就当成是一个频道上面的一个审视吗？然后把这些东西全部巴家的整理在一起的当下，其实会觉得很舒压因为你会自己去检视说今年度真的跟大家一起做了什么，然后干了什么蠢事。很好笑，真的。早上就烧完天射精了嘛？哦，对，过11点了。那当然啦，有一些公司行号的没有办法请假去拜拜之类的，那我觉得其实也不要紧。对，因为并不是每个人可能今天都休假嘛，所以有时候就觉得说好，有心就去拜吧，有心就去。门票180吗？YF 先生已拉塞，就算素鸡、素鱼、素兔，没有素兔。冷静，门票意外的想象中的便宜嘛？好那总之呢，祝福大家就是今天开始的漫博都可以抢到自己想要的，都可以递到自己喜欢的鸟婆，好不好？进得去出不来。下次的天色日在8月7号一年有6天啊，8月7号是第5次了嘛？一年有6天天色日，好，我们现在就帮开始。那昨天其实真的是唱了一整个下午，但是我是不是有没有忘记呢？我也不知道。我们直接来大伴奏吧。口声应该有让大家听到了齁。好，来吧。大家有听到吗？今仔日要吃啥？牛肉也是猪肉，往想着爱心来牵芳，用油用姜甲酸啊，我情千团，花朵朵，有影有样有味像头啊，我的拖是上赞的拖，小姑好看，紧来入夜，就胖就胖就胖。加倍吧，加倍吧，加倍吧，就胖就胖就胖，走团的蜜远袂当对你讲，好松哦。我情千团，开大甲头。当土山无心落地脚，我的拖是上赞的拖，小姑好看，袂小样啊，就胖就胖就胖，加倍吧加倍吧加倍吧，
就怕就怕就怕，做团的蜜粉袂当对你讲，搁杀一个，搁迄一个，哦，烧酒的哦，无要紧，唔通年头体也搁小歌呲呲，搁等一个就好势。就怕就怕就怕，就要跑就要跑就要跑，就怕就怕就怕上加怕。若是你用爱用心出价，全世界的一秒。等下，他切太快了，我就只有这一版的伴奏，现在 YT 上面。哦，谢谢。可是其实啦，还有几个那个台语的部分，我觉得我可能要查一下，你们等我一下哦。就怕就怕，今当你变成啥，古巴也是堤坝，往烧着的心来牵绊，用油用姜甲酸啊，我情千团。等一下哦，拄啊开拄啊甲拖拖啊，哦，好难哦。拄啊，啊，拄啊，开拄啊甲拖啊，我情千拖，开拄啊甲拖拖啊拖啊，开拄啊甲拖，开拄啊甲拖拖，我情千拖，开拄啊甲拖拖啊拖啊。拖啊，拖啊，开拄啊，甲拖拖啊，拖啊，等下哦，拖啊，开拄啊，甲拖拖啊，拖拖拖啊，拖啊，拖啊，我情千拖，开拄啊，甲拖拖啊，拖啊。等下哦，拖啊，不，拖啊，拖啊，牵拖啊，开啊，我情牵拖，开拄啊甲拖，好难哦。小哥好看，囡仔如这 THUA THUAH 啊，拖啊，牵拖啊，牵拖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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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牵拖啊，拖啊，拖啊，哦，天哪，拖啊。拖啊，抽屉是拖啊，拖鞋是拖啊，好难哦。拖啊，这个是抽屉呢，拖啊，拖啊，我情千拖，开拄啊甲拖。好，有样有汤有味有味，有味就头下面那唱。我情千拖，开拄啊甲拖，开拄啊甲拖，有样有样有味就头啊，我的拖是上赞的拖，小可好看，拖啊拖啊拖啊，我情千拖，开拄啊
个拖 OK， 再来一次，应该差不多了。来，台语真的很猛哦，超猛的。我们要唱的很松，很香榭，很巴黎哦。今仔日要啥？我也是伫吧，往啥就爱心来牵拍，拥有也算啊。我清浅拖开拄啊甲头，我有美酒头啊。我的拖是上赞的拖，小姑好看，囡的柔软，就胖就胖就胖，就要饱就要饱就要饱，就胖就胖就胖。组团的蜜蜂袂当对你讲。哦哦哦哦哦哦哦！我清浅拖开拄啊甲拖拖伞无成落伫骹。我的拖是上赞的拖，小姑好看，会修养嘛，就胖就胖就胖，就要饱就要饱就要饱，就胖就胖就胖。组团的蜜蜂袂当对你讲。跟杀一个，跟翕一个，哦，烧酒的无我有假，唔通偷你偷摕，也搁小看济济，搁等一个就好势，就胖就胖就胖。就要饱就要饱就要饱，就胖就胖就胖上甲胖。若是你用我用心就这，全世界的他这个伴奏都不能等到那个情绪完成之后再切掉呢，他都不等人的，你们知道吗？我觉得我的障碍是，果然是那个比较难的地方呢。我清浅拖开拄啊甲拖，对，我清浅拖开拄啊甲拖。我的拖是上赞的拖，小姑好看，有样有样有美酒头啊。然后我清浅拖开拄啊甲拖，等啦，不是蛤蟆哦，我弟弟当作是蛤蟆。蛤蟆当蛤蟆吐伞，无心落地骹，真正是蛤蟆呢？你是安怎唱的？你们等我一下，我听一下他怎么唱的。当蛤蟆吐伞，无心落地骹，我的拖是上赞的拖，小姑好看，会修养吗？
等一下。拖是上赞的拖，好，小叶嘛，等一下哦。挣脱开拄哦，等下马头山无心落地骹 ，OK， 等下马头山无心落地骹。讲啥吼？落啊啦，落啊家己吼，先落地骹啦吼，多谢会拄好，过来。等下马头山无心落地骹。我清晨拖开拄啊甲拖，当蛤蟆拖伞，当蛤蟆拖，当蛤蟆拖伞，无心落地骹。我的拖是上赞的拖，小姑好看，花秀艳嘛。OK， 就怕就怕就怕，就别怕就别怕就别怕。OK。然后还有一个地方，再让我确认一下，快好了。人家只为这些古巴原始地方，红烧对爱心来牵旁，用油用酒。甲酸啊，我清晨拖规拄啊甲拖。OK， 好松哦。好，我再把自己弄松一点。我在讲什么？我再把自己弄松一点。OK， 我觉得竹心的歌的练习对我而言还蛮好的，很重要，因为我唱歌就是很硬啊，我唱歌就是太硬了。所以像需要一点这么松的歌来练习一下技巧。来，你们应该有听到伴奏了，我们再来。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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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囡仔真要这啥？古巴也是地方，往小着爱心来牵旁，用油用酒甲酸啊，我清晨拖开拄啊甲拖，有盐有糖有米酒头啊。我的拖是上赞的拖，小姑好看，紧来入热，就怕就怕就怕，就别怕就别怕就别怕，就怕就怕就怕，做团的蜜蜂袂当对你讲。我清晨拖开拄啊甲拖，当蛤蟆拖伞无心落地骹。我的拖是上赞的拖，小姑好看，花秀艳嘛，就怕就怕就怕，就别怕就别怕就别怕。就怕就怕就怕，做团的蜜蜂袂当对你讲，搁杀一个，搁翕一个，哦，烧酒会无要紧，唔通偷你偷摕也搁小看济济，搁等一个就好势。
就胖就胖就胖，就别胖就别胖就别胖，就胖就胖就胖熊个胖。那是你用心主角，全世界的一秒。假爸爸穿裙子咬着小妮妮，你今天是被哪一位臭哥哥盗账好了，对不对？这位是哇，这个字应该是岁还是岁好了，再姑且叫他岁月先生。谢谢你的那个爱心。Olen 先生饿了吗？对，我也饿了。就是有花生人的华尔兹吗？对，我也这么觉得。哎，我的水呢？我醉的。哎，我醉。等一下，我想喝口水。我发现我为什么桌上没有水？你们等我一下，我的水呢？我的水又不见了，花了发！你们等我一下哦。我去拿一下，好蠢哦！等我一下。哦，岁先生岁月嘛 ，OK。哦，做完后睡觉，刚刚才睡醒，下午又可以啊！谢谢谢谢，午安哦，子野先生，好，谢谢岁月，应该是新朋友，我快点去拿水，等我一下。我回来了，我离家出走的水回来了。OK， 没有错。竹心的歌真的是艺术品啊，真的是艺术品。来，等一下哦。好，我挂一下耳机，等我一下。离家出走不是进去的体累是吗？好，我回来了。OK， 来，我们继续。今天呢，我觉得就胖练的差不多之后，我想再练另外一首歌，但是不是樱花感谢了？樱花感谢我要开会线。樱花感谢，好啦，虽然说樱花感谢这首歌演歌日系我的同温层，可是我仔细去听，其实它不好唱。对，就是我想办法把它唱出那个很性感的感觉，我努力。这不是 A 了吗？没有，我真的是，今天的水不是在冰箱，是在餐桌上。好了，我们继续来。哦，就胖，我先练加醉了哈。好好听的歌哦。来继续。希望未来有更完整版的伴奏啦，就是如果官方愿意出的话，会很开心。今仔日要认识，我也是你吧。往事
着爱心来牵绊，拥有勇敢甲酸啊，我情千拖，开拄啊甲拖，有痒有疼有味就头啊，我的拖是上赞的拖，小姑好看，因爱如这，如怕如怕如怕，就别怕就别怕就别怕，就怕就怕就怕，做团的蜜粉袂当对你讲。我情千拖，开拄啊甲拖，当蛤蟆吐伞，无心落地骹。我的拖是上赞的拖，小姑好看，会受养嘛，就胖就胖就胖，就别怕就别怕就别怕。就怕就怕就怕，做团的蜜粉袂当对你讲，搁说一个，搁翕一个，哦，小酒黑我无有个，唔通偷你偷摕也搁小看切切，搁等。一个就好势，就胖就胖就胖，就别怕就别怕就别怕，就胖就胖就胖上加胖。那是你用心如这。全世界的命哦，好松哦，这首歌真的艺术，还唱了一堆地，哎，真的。仔细去练它，才发现说，哦，有迪卡在里面哎，对，好开心哦！谢谢，就先把迪卡放进去，一直听到就胖就胖。对，这首歌真的是要推荐给您各位广大的观众们，对，他们是艺术品，竹心把台语做成了艺术品，超级超级厉害的。好，我们就胖应该差不多了。算了啦，有几首歌，可能我现在我不知道有没有伴奏，我看一下。Because of my hormone, oh， 快乐快乐 ，Because of my hormone， 哦，超好听。不过这些歌要找伴奏，哎呦，个真假我伴奏呢，已经有人找了，等我一下哦，已经有人做了啦。哦，太棒了！等一下，等我一下。快乐快乐 ，Because of my hormone， 等一下，太棒了！好的歌就是有人会做伴奏，太棒了！我们先踹踹看这首歌哦，这首歌也好性感哦！我是这首歌被竹心圈粉的，对，那时候看到他唱现场，我心里想说，怎么会有一个奇女子？
把台语歌唱的那么性感，而且他是从里到外的性感，我当时觉得天哪，他好美哦，他是谁哦？然后才去查他就是一个天生的艺术家吧。他很早很早就学歌了，小时候10岁还11岁吧。对，就跟一个很厉害的老师学歌，到现在把台语完成了一个艺术的天花板，超厉害。来，这首歌叫《荷尔蒙》，荷尔蒙。めちゃくちゃ美味しいですよ、ホルモンが。日本人他们如果是说ホルモン的话，有另外一个意思，就是你等我记得哦，就是内脏啦，所以日本人基本上比较少吃内脏，但是有吃的也有，就是比较没有像台湾人这么多吃什么猪心、鸡心啊什么之类的，他们是比较苦手、それが苦手だよね。ホルモンでもこのホルモンがこっちのホルモンがね、こっちのホルモンがね、セクシーだよ。めちゃくちゃセクシーだよ。OK， ホルモン。好的歌叫朱蒂卡，一直听到假尾巴吗？就是假尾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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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的他真正是在唱假尾巴。OK 好 OK， 感谢猫子有贴明天的时间资讯。好，感谢猫子辛苦了，お疲れ様。来，刷出来，来练习一首《荷尔蒙》。不过这首歌我其实今天才会正式的把它好好的练一下，所以可能没有办法一开始会配伴奏没有这么神力，没有这么厉害，所以可能一开始要请竹心帮我导唱一下。sexy， 对不起，我怕被版权，所以我要关掉了我自己独享，等我一下，我要独享一下。好性感好，太棒了！这么慵懒的东西一定要把它练起来的，好慵懒，好棒！歌词再去春轮春轮是伸展吧？但你再去春轮无会总马散色。而且它里面有很多很棒的台语春轮，但我记得 Because of my heart， 稍后天不是很多哎呀，你哪知？小肉店就这猪肉哟。再去春轮无会总马散色嘛，等一下，哇，難しい。马散色。要唱的好松春轮春轮，先把好，我让你们听一下我现在在听什么好了，待会歌曲放下去我再切过来春轮，我等着听下春轮我先把单字把咬字先咬起来，配乐听起来就是这么性感，他就是把台语玩到了一个非常高层次的天花板了。竹心，日本有专门的内脏ホルモン吗？有，也是有爱好者，但是很像没有像台湾人吃的这么勤什么鸡心、猪心啊，很好吃我自己本身也很爱吃心脏。长大才发现我还蛮爱吃猪心跟鸡心的，因为很脆啊。再去春轮无会总马散色。散色还是松色啊？等下春轮高傲神气、作威作福的样子三色，三色啦再去春轮无会总嘛三色，好再去春轮无会总嘛散色。哇，这个下晡郁闷目屎刷等得起等等这首歌好多，等我记得
他都是拄啊，即嘛是三世甲啥？幽闷吼，幽闷吗？忧闷，幽闷，不，幽闷。再去，寸寸轮无话总嘛散世。下晡，哦，好难哦。幽闷，哦，有了，幽闷。下晡，幽闷，目屎线点落去吼，目屎线点落去，应该是安尼。是谁在控制？谁在控制？秘密哦，秘密拿冰切，翻脸像番薯一样，心情身体无咧听我的。阿娘喂，我告哦，好难哦！你们等我一下，阿娘喂都出来了。哎呀，好吃哦，心好吃哦，我店先生。哎，但是我好喜欢这首《红楼梦》哦，我觉得今天把这些单字好好的念过去，应该有机会把它练起来。竹心的歌就是很抓耳啦，它就是不会给你太难的旋律，但是它会一直 repeat， 但是你就是要把它唱的很有感觉。这是下回。OK， 好，那我可能等我一下哈，我要切过来了。OK， 再去吞沦无话总嘛散世下晡幽闷哦，马赛线连落哦，线连落，果然听他唱比较快。马赛线连落哦，谁控制？秘密那冰切，身体咧听我的。两面无影啊，两面出来两面等，零几几啊，摇拢哦，摇袂离啦，猜都猜不透啊。哦，听得懂，但是看台文正字，我就稍微在头脑在转圈圈。我现在也努力在认很多台文正字。两面好天，两面乌阴，两面春风吹来，两面等泪吼，两面烧烫烫，水灵叽叽，摇拢摇袂离。哦，好难哦！来，我们先从头。再去春轮无话总嘛散世下晡幽闷，目屎线流落，目屎线流落来，谁在控制？秘密那冰切，心情身体无咧听我的，两面好天。两面乌云，两面春风吹来，两面等泪，两面烧烫烫，水灵叽叽，摇拢摇袂离。I wonder, because all my hormone. 快乐，because all my hormone. 起落落 because of my hormone。迷人的烦恼。哦，好性感哦！一定要把它练起来。这种软趴趴的歌曲好适合我练，因为我的唱歌就是太硬了，我需要练这些软趴趴的东西。出门无话总嘛敢若面切，开下晡忧闷啊，想要赶，只想要搬伫房间。
想来控制，比面那边坐，心情身体，那亲像是别人的温度温度 ，because of my hormone，快乐快乐 ，because of my hormone。Kikimoro because of my hormone. Ai, 没人的烦恼。hormone, hormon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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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rmone. Hormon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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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rmone. 哦，没人的烦恼。好，哦，好松哦。我们继续来喉咙梦子。我肚子好饿哦。我们唱完就胖之后，我想讲荷尔蒙会 sexy 一个，毋过荷尔蒙随个想到迄低薪，还是低薪，还是低级，哦，高兴要食诶。听主播念的这些歌词，觉得他的歌词很有画面嘛，又有点，对啊，都是幽默，有点像舞台剧哦，是，我觉得他很棒，他真的好艺术哦，真的就是艺术啊。早起船轮无会总嘛散细，下晡油温嘛使选。目屎，等一下，目屎淋落来，目屎线淋落来，下晡油温嘛使线淋落来。是谁来控制？谁来控制？比面那边坐，心情身体无在听我的。好，然后呢？控制，谁来控制？比面那边坐，身体无在听我的。两面好天，两面乌云，两面风吹来，两面淡泪，两面热烫烫。虽然记记，摇拢摇袂离。两面乌云，两面风吹来，两面淡泪，两面热烫烫。虽然记记，等我一下，这里好难哦，这里。我先抓一下吼，抓到的话，第一段应该就差不多了。那边坐，心情身体无在听我的。两面好天，两面乌云，两面春风吹来，两面淡泪，两面热烫烫。三人记记，摇拢摇袂离。温度 because of my hormone. 快乐 because of my hormone. Yeah, I keep low because of my hormone. 没人的烦恼。而且这首歌很需要气泡音诶，你们知道什么是气泡音吗？僵尸音。怎么我弄起来像肚子饿了？我的气泡音还在努力学啦。气泡音不容易。我在干嘛？来第一段哦，等我一下。早起春轮无会总嘛散细，下晡油温目屎线淋
啊，等一下啊，各位弟弟啊，等我一下。零零零零，目屎线零落来，零哦啊哦零，零零零，目屎线零落来，是谁在控制？谁在控制？秘密那边坐，心情身体无在听我的啊，两面好天，两面乌云。两面春风吹来，两面淡泪，两面烧烫烫，虽然记记，也拢也袂离啊。两面好天，好，那么我们好了，来试一下好了，自己先唱看看，大家要修再来修。两面烧烫烫，虽然记记，也拢也袂离。哦，好性感，但是这个是原曲，我要伴奏，请给我伴奏。OK。Because of my hormone，哎呀呀呀呀呀呀呀，没人的烦恼。OK， 再去沉沦无话讲，马上说下步油温，目屎线淋落去，是谁来控制？谁来控制？秘密那边坐，心情身体。无在听我的，两面好天，两面乌云，两面春风吹来，两面淡泪，两面烧烫烫。虽然记记，也拢也袂离。怨妒怨妒 ，because of my hormone。快乐快乐 ，because of my hormone。起起落落 ，because of my hormone。哎呀呀呀呀呀呀呀，没人的烦恼。第二段，早起出门无话讲，嘛敢若面册，那下晡油温，就想要关伫房间啊！我在哪？是谁来控制？谁来控制？秘密那边坐，心情身体，那亲像是别人的啊？怎么唱？怨妒怨妒 ，because of my hormone。快乐快乐 ，because of my hormone。起起落落 ，because of my hormone。哎呀呀呀呀呀呀呀，没人的烦恼。肚子饿了，好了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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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呀呀呀，好了梦，好了梦啊，没人的烦恼啊，我肚子好饿哦。是不是很棒的一首歌？好松又好棒。好，我可能要开导唱了吼。好，我要先自己再听主心怎么唱。呼
双星的波，油分目屎刷淋落来。当你控制，想你控制，秘密那边在，情身体，门来听我的。我两面乌鹰，两面好天，两面乌鹰。两面好天，两面乌鹰，两面春风吹来，两面淡泪，两面烧烫烫，山里水灵叽叽，摇拢摇袂离。两面，等你哦。两面的台文正字是连边。两咪，哎呦，两咪，两咪，两咪。两咪，哎呦，是两咪呢，两咪不是两面，好难哦。两咪咪咪咪咪啊，咪咪咪，不。两面好天，两面乌鹰，两面春风吹来，两面淡泪，两面烧烫烫，水灵叽叽，摇拢摇袂离。OK， 好，两面。两面烧烫烫，水灵叽叽，摇拢摇袂离。One door, because of my hormone. 快乐，because of my hormone, yeah. 起落落 because of my hormone. 哎，迷人的烦恼。哦，马上，对，没错，即刻，马上，两咪。早起出门无话讲，嘛敢若面册来补油分。一首要关，一首要关伫房间，一首目屎刷淋落去，目屎刷淋落去，目屎刷淋落来，淋落来。一首要关伫房间，早起出门无话讲，嘛敢若面册哪会下晡。油门，一首要关伫房，一首要关伫房间，是谁来控制？谁来控制？秘密那边在，心情身体，那亲像是等一下，这要怎么唱 ？Just いらっしゃい。秘密那边在。情身体，那亲像是别人的。OK， 心情身体无在听我的，心情身体，那亲像是别人的。好，来。弯刀，那亲像是别人的弯刀 ，because of my hormone， 快乐 ，because of my hormone， 起落落 ，because of my hormone， 迷人的烦恼，好的梦，哒哒哒哒哒哒，我的梦，哒哒哒哒，好的梦，好的梦，哒哒哒哒哒哒，好的梦，好的梦。迷人的烦恼。
好，春轮早起，春轮无话总嘛算细，下晡油门嘛使煞忍落来，是谁来控制？谁来控制？秘密那边坐，心情身体无咧听我的。两面好天，两面乌云，两面春风吹来，两面单位，两面小痛痛，虽然记记，摇拢摇袂离。弯刀，because of my hormone，快乐，because of my hormone，起落落 because of my hormone，哎，迷人的烦恼，早起出门无话总嘛，敢若面册哪会下晡油温，你想要管伫房你想要管伫房间，是这样吗？第二段，等一下哦。等我一下哦。嘛敢若面册哪会下晡油温，只想要怪伫房间，哪会下晡油温？只想要怪伫房间，是谁来控制？秘密那边坐，心情身体。那亲像是别人的心情身体，那亲像是别人的。好，只想要怪伫房间。好，再来配伴奏，但是有些地方感觉会忘记耶。不过我们 try 看看吧。是谁来控制？秘密那边坐。好，跟大家讲，伊拉萨今天好热是吗？我觉得我唱这首也好热。早起春轮无话总嘛散细，下晡油温嘛使煞忍落来，是谁来控制？秘密那边坐，心情身体无咧听我的。两面乌云，两面春风吹来，两面单泪，两面小痛痛，虽然记记，摇拢摇袂离。弯刀 because of my hormone，快乐 because of my hormone，起落落 because of my hormone，哎，迷人的烦恼。谢谢伊拉塞，好吧台吗？谢谢。仕事頑張ってください。で、做工課嘛加油吼。早起出門無話總嘛敢若面冊哪會下晡油溫，只想要關佇房間，是誰來控制？秘密那邊坐，心情身體那親像是別人的。彎道 because of my hormone，快樂 because of my hormone，起落落 because of my hormone，哎，迷人的煩惱。hormone，hormone，
人的烦恼。啊，我今天要让自己放松了，耶！连续2首这么松的歌，希望大家不要睡着，松到一个不能再松。哦，松到我自己也肚子饿了。好，在这么松的这个情况下，来为各位打起精神哦！刚胸口时间。2022年的正月初7，迪卡健身投入大尾款，身躯炸着上在地的元素，咖喱茶啊、盐水、迪卡，这3档甲咱这面线兄弟做伙伫尾款，算出真侪数无前例的台味客话。伫台湾的文化推广，写着真显目的成绩。2025年，迪卡必须透过更加多元的展演方式，将台湾文化传承落去。兄弟啊，感谢恁这3年来的支持。恁对着迪卡的每一步，我拢谨记在心，做伙推广环保台湾的文化。你咱拢是重要的推广者。迪卡吞足机调味台语专辑，甲3D 演唱会。迪卡吞足机调味专辑，甲3D 演唱会，望恁到店来看成。迪卡吞足机调味，工商服务。调味好礼已经轰动上市，手里干纪念家子，新计划的干帽客来底，古早味的锁匙壳仔配乌多摆的后涂池，互你丰神四界去。酒开啊、米露杯啊、甲白铁啊边角是11个好家私。复古 CD 播放机配调味专辑来听音乐真舒适。大家请注意，有好康的要甲恁通知，调味好礼限时购买，唔通错过。看有介意的拢总买。我精明干练呢。好 ，OK， 刚胸服务时间结束，来，那我们继续来回归到刚刚的就胖哈。黄带咖啡いらっしゃい。就胖，好来，完蛋了，我觉得大家睡着了，不过今天练的其实真的还蛮顺利的啦，对。好，回来就胖的。这2首练完，我觉得我可能要快点来练一下《波波嘞》，《波波嘞》是里面比较动感的歌，我觉得可以让大家比较有精神啊。波波嘞，快点要练练，才不会这么想睡觉。谢谢大宝老师，感谢，我又获得了对另外一个很棒高音质的卡拉 OK 了，刚霞。再刚霞 ，OK， 起床嗨起来，好啦，宝宝嘞，等一下，宝宝嘞，其实我也想研究一下他的那个歌词哈，所以我们等下就胖完之后，我们来宝宝嘞看看。那现在不是现在宝宝，现在就胖起来。就胖的这个伴奏，都让人家很走心呢。前面跟后面都随便切。OK， 希望我还记得。今仔日要食啥？牛肉还是猪肉？红烧就要先来牵拍，用油
甲酸啊，我情千团，开大甲拖，有盐有糖有味酒头啊，我的拖是上赞的拖，俗个好看，囡仔就食，就胖就胖就胖。就要饱，就要饱，就要饱，就胖就胖就胖。组团的米粉袂当对你讲，对，红烧黄姜。我穿千团，开拄啊甲拖，当蛤蟆吐沙，无心落地骹。我的拖是上赞的拖，俗个好看，花绣艳满，就胖就胖就胖，就要饱就要饱就要饱。就胖就胖就胖，组团的米粉袂当对你讲，搁杀一个，搁翕一个，哦，小酒黑，我无有假，唔通偷年偷地，也搁小看切切。一个就好势，就胖就胖就胖，就要饱就要饱就要饱，就胖就胖就胖上加胖。内底命。哦，好走心哦，马上切掉。好，就胖就胖。接下来我们回到荷鲁蒙的怀抱，虽然荷鲁蒙之类。这个很饿，很饿之后马上割起荷鲁蒙，荷鲁蒙就很想吃，想吃。好啦，我们这一次把荷鲁蒙唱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宝宝嘞。好，荷鲁蒙，其实全部都是练习中，荷鲁蒙后面忘记打练习中。好，来。早起春轮无话讲，嘛算细。下晡油温，目屎水流落来。是谁来控制？谁来控制？变命那变质，心情身体无咧听我的。两面好天，两面乌云，两面春风吹来，两面淡泪，两面烧烫烫，虽然记记，着拢摇袂离。怨妒怨妒，一个浪漫荷尔蒙。快乐快乐 ，because of my 荷尔蒙。起起落落 ，because of my 荷尔蒙。哎哎哎哎哎，迷人的烦恼。
早起出门，无话总嘛敢若面册那会下晡，油门一想要关伫房间，是谁在控制？谁在控制？秘密那冰册，心情身体。那亲像是别人的怨妒，怨妒 ，Because of my hormone， 快乐，快乐 ，Because of my hormone， 起起落落 ，Because of my hormone， 哎哎哎哎哎哎，没人。烦恼，荷尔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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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哎呀呀，荷尔蒙，荷尔蒙，哒哒哒哒，荷尔蒙，荷尔蒙，没人的烦恼。好，等一下我也快睡着了，我们先快来看一下宝宝的贺，宝宝嘞，宝宝嘞，不知道有没有伴奏嘞？有的样子，我看一下。这不是伴奏。好，没关系，我先听宝宝嘞，因为这首歌其实我还没有彻底的听过它。好，OK， 我要把大家的声音抓走了吼，自己独享。OK， 为爱可呢？淡薄刷刷嘛，吊钢诶！哇，这首歌好赞哦！一个所在，水田，无风听海波浪，咱下想要休困就着转来，自在无烦无恼。就讲你当在佚佗，宝宝嘞，宝宝嘞，无啥代，哎，宝宝嘞，宝宝嘞，免去无歹，宝宝嘞，宝宝嘞，难免怨叹，哎，宝宝嘞，宝宝嘞，我来行起来啊！好棒的歌哦！哎呀！哎哎哎！走这走总会甲我的你相吹。顶来，宝宝嘞，宝宝嘞。无啥代，哎，宝宝嘞，宝宝嘞，你无歹，宝宝嘞，宝宝嘞，怨叹，哎，宝宝嘞，宝宝嘞，你能来个行起来，哎。自由自在，无烦无恼。哦，好好听哦，超好听的这首歌。宝宝嘞，宝宝嘞，无啥代，
宝宝的宝宝的，起无买，爱宝宝的宝宝的，慢慢谈，爱宝宝的宝宝的，你来个站起来，爱薄荷，宝宝的宝宝的，爱。宝宝嘞，宝宝嘞，好好听哦！他真的是很享受舞台的人呢，每次看到在现场表演就觉得好开心、好快乐哦！太棒了，宝宝嘞！这首歌很欢迎大家去听他的现场版，但是我觉得要去找这首歌的话，基本上现场版很好找诶。我今嘛的吹宝宝嘞，今天 YouTube 有啦，一开始是他的 MV， 阿姆哥现场版的也很好找，我看一下他 MV 哦，听说看的会。想哭哭，感动的哭吧。我像独享中，谢谢。这心情家就赞了嘞，他真的是彻头彻尾的艺术家哎。噔噔噔噔噔噔，我丢那个链接给大家哈。在所在。大海，所在，璀璨，我风跳波浪，苍鹰，本来有主宰，我还无啦，用最奇特，宝宝嘞，宝宝嘞。沙袋，爱宝宝嘞，宝宝嘞，免去无买，宝宝嘞，宝宝嘞，免怨叹，爱宝宝嘞，宝宝嘞，起来个站起来，跟我的味道总会，跟我的比小吹，比小吹，哦，宝宝的宝宝的，无沙袋，爱宝宝的宝宝的，免去无买。宝宝嘞，宝宝嘞，免怨叹，爱宝宝嘞，宝宝嘞，搁站起来，搁站起来，有主宰，我还无啦。当作佚佗，那歌时阵啥物拢毋惊，手紧那歌细汉的时阵啥？哦，宝宝嘞，宝宝嘞，无啥代，爱宝宝嘞，宝宝嘞，免去无买，宝宝嘞，宝宝嘞，免怨叹。嗨，宝宝嘞，宝宝嘞，起来个站起来，宝宝嘞，宝宝嘞，哦，好棒的一首歌哦！哦，新秀是安尼吗？无要紧啦，你若是更小，我免怎？你若是安尼就更小，安尼我免怎？我也不晓得说竹心他原来这么早就出道学唱歌了。对啊，是这一次他入围了台语女歌手，然后我才透过朋友知道说，
哇，传奇啊！怎么有一个这么厉害的台语艺术家，已经在这条路上奋斗这么久了？他真的很厉害，所以为了他唱一点小黄歌也是没有问题的，唱一点我们的樱花感谢也是没问题的，对不对？大家做伙有够迷人的哟！迄首歌我敢未听过呢，新秀，感谢你的推荐，我搁去看，搁去听看卖啊的吼。我有好多首歌想练，我这2个月是希望赶得上我自己的排程，但是主要还是以我家己的第2 V 专辑为主，对，其他的时间就是能练就练，但是我自己的专辑必须精雕细作，对。是自己的专辑的时间最重要，但是可以的话，还是希望第10的这一张专辑，我能够把它练起来就练起来，开个逐星的歌会我也爽哦，算是为自己的频道做一个很棒很棒的里程碑记录吧。来，半半嘞，不好唱，可是是一首很赞的歌。等我一下哦，半半嘞。很多人都说他把台语唱成了另外一种层次了，不只有悲情歌，原来台语有这么多层面的，这个也是我非常佩服他的地方。整张专辑就是神一般的好听啊。OK， 宝宝嘞，好，我再重听一次哦。放置 play 你们一下哈，我要把前面第一段先熟悉一下，待会我看能不能把，有没有伴奏啊？等一下，宝宝有伴奏吗？算了，无所谓。我心内有一个所在是一片大海，我心内有一个所在是一片水田，心内有一个所在。大海，我心内有一个所在，是一个水田。无风听海波浪，有残烟，船下，想要休困就倒转来。有水价，有残下，想要休困就倒转来，想要休困就倒转来，自由自在，无烦无恼。若是跋倒啊，就当作就甲伊当作佚佗啊！好，再一次。有残下，就倒转来，自由自在，无烦无恼。伊当作佚佗，我玻璃，无啥代。好，等一下，前面。灵动的目光嘛，内底有其中的一首歌晓啦，好哦，好新秀儿，感谢你的推荐。我这么看新秀儿，我想讲，我在想着数到10还是倒数10，但那首歌已经坏掉了。久住青烟，我真就感谢感恩呢，罗拉吼，新秀儿。久住青烟，中原祝寿，不，中原祝念，好，谢谢，我今天就感恩感谢你，中原普渡歌会，你给我来给底，中原普渡歌会，好，等我一下，我继续。若是跋倒啊，做佚佗，若是跋倒啊，好，最后再次。我心内有一个所在，大海，心内有一个所在，是一个水田，无风听海波浪。数到10数到10是不是？现在大姐你不是在睡觉吗？无风听海波浪，无风听海波浪，有残下。转来，自由自在，无烦无恼，
倒啊，就甲伊当作佚佗，跋跋咧跋跋咧，无啥代。爱跋跋咧跋跋咧，免去无歹。跋跋咧跋跋咧，免怨叹。爱跋跋咧跋跋咧，来个站起来。哦，这首歌比较难一点呢，我先把第一段熟悉好了。6伊拉下，我想要练的是最新的宝宝的吼，这首歌较难。一个所在是一大海，我心内有一个所在，是水泉无风听海波动，有产的。不倒转来，我心内有一个所在，是一片大海。我心内有一个所在，是一片水泉，无云无风，无风听海波动，有水价有产的，想要遐困就倒转来，自由自在，无烦无恼。若是跋倒啊，就甲伊当作佚佗。哦，拢是大家伫遮改歌词，拢是大家伫遮改歌词，敢是安尼？害我想想要改一个，无，拢是你哦。因那回放会点落去，吼，迄改上爽的就是你，知无？改最爽的就是你，久住青烟都出来了。好啦，对，但是也托大家的福，好不好？那首歌基本上练得特别快，好，练得特别快，好，然后就刚小就刚温内哈。搁站起来，搁站起来，来，我看一下波波嘞，跟我伴奏。没有的话，只能清唱呢。没有的话，我可能要求救了。哇，这个可能没有伴奏。好吧，都是伴奏。然后是这个找不到伴奏，但是我先熟悉第一段。哦，谢谢大家今天陪我沉溺在竹心的歌曲当中。对，今天一下练个3首蛮快的诶。OK， 哦，我心内有一个所在，是一片大海。我心内有一个所在，是一片水泉，无云无风，无风听海波动，有水价有产的，想要遐困就倒转来，自由自在，无烦无恼。若是飘倒啊，就甲伊当作佚佗，跋跋咧跋跋咧，无啥代。爱跋跋咧跋跋咧，免去无歹。跋跋咧跋跋咧，免怨叹。爱跋跋咧跋跋咧，甲站起来，甲站起来，时间哦，跟我的节奏总机会，
甲我的微笑吹，那是安尼生好难哦，好难哦啊！我等你，等你，等来哦，跋跋咧，无啥代，爱跋跋咧，免去无歹，跋咧，会免怨叹。跋咧，搁徛起来，自由自在，无烦无恼，若是跋倒啊，就甲伊当作佚佗。细汉的时阵，啥物拢毋惊，放只脚就紧仔赶。细汉的时阵，跋咧，无啥代，爱跋咧，免去无歹，跋咧，免怨叹。跋咧，搁徛起来，跋咧。这不是我们盛吼吗？默默跟太乙大赛，我稍微先放置 play 一下大家。今天没想到可以吹到第3首诶，超赞！迄首歌正确的歌名叫做台南姜酸江边，正假啊！台南酸江边啊，吼。正确的歌名哦，等下哦，我吹一下。等下。竹心的歌很抓耳诶，练的意外的还蛮顺的。灵动的目光，我即马吹台南酸江边吹无呢？还是青春的酸江边？灵动的目光哦，有灵动的目光哦，有啦，台南南部台南酸江边有啊，好哦，感谢你的推荐，新小二，久住青烟呐，吼，中原助念嘛，好，好哦，有没有觉得毛骨悚然？好啦，宝宝嘞。好好听哦，好来，好来 ，OK， 没事，我确认一下工作讯息。哦，天哪，好想哭哦，是感动的哭。就是啊，最近有很多很忙的事情，可是大家都很帮忙。等我一下，我回一个工作讯息。
好 ，OK， 好，没事啊。拔拔嘞哦，拔拔嘞，我看这首歌的拔拔嘞，很像是小朋友跌倒之后，是大人应该拢会安尼拍一拍拔拔嘞，是这个意思吗？我在想说会不会是这个意思，跌倒了再爬起来，拔拔嘞的喝啊，就是把那个灰尘或者是痛痛好拍掉，没事，搁卡起来，搁卡起来，想说会不会是这个意思？对，总之就是竹心娜有一些歌，我很喜欢看那个底下，就是可能粉丝来听，然后去解读他的歌词，真的是很棒诶，各有各的想法，但是基本上好像大家都有办法解读出来他想传达的东西。应该是安内好先修二黑啦，宝宝嘞，拍一拍啦，没事啦，搁卡起来的喝啊，那种感觉。一开始我看那个宝宝嘞，那个伴呢，我想说，嘿，很像那个维利撒酱面那宝宝嘞，但是好像不是这个意思。要看仔细去看他的歌词，应该不是嘞，搁卡起来，搁卡起来，对啊，所以我才会觉得这首歌词让人家很感动。好，来。我真的很感谢这些创作者就是在台语的这些付出上面，好谢谢他们愿意在这条路上继续努力，才可以让我们看到更多层次的台语歌，太谢谢了。一个所在是一片大海，我心内有一个所在是一片水层，无风听海波浪，有水价，有田的，想要遐困就倒转来，自由自在，无烦无恼。若是跋倒啊，就甲伊当作佚佗，跋跋咧跋跋咧，无啥代。爱跋跋咧跋跋咧，免去无歹。跋跋咧跋跋咧，免怨叹。爱跋跋咧跋跋咧，搁站起来，搁站起来。时间到我咧走总机会。甲我咧微笑找，若是安尼是，我可能记的话，目屎切切的头壳苦顶来，跋跋咧跋跋咧，无啥代，爱跋跋咧跋跋咧，免去无歹，跋跋咧跋跋咧，免怨叹。爱跋跋咧跋跋咧，搁站起来，搁站起来。自由自在，无烦无恼。若是跋倒啊，就甲伊当作佚佗。我唱音乐歌，像细汉的时阵，啥物拢毋惊，放只脚，唱囡仔歌，跋跋咧跋跋咧，无啥代，爱跋跋咧跋跋咧，免去无歹，跋跋咧跋跋咧跋跋咧，免怨叹，爱跋跋咧跋跋咧跋跋咧。搁站起来，搁站起来，想要讲的是，讲是，等下哦，这哪嘞，是不是哪？哪嘞？如果是那个搅拌的话，台语的话，啦，
还跟拉拉诶，拉拉诶，就是拉拉诶，拉拉诶。如果这首歌是伴一伴的话，就变拉拉诶，拉拉诶，跟拉拉诶哈，好棒的一首歌。好诶，这首歌可能快要有伴奏了。老师，我的超，可能快要有伴奏，可能啊，因为老师也很蛮忙的。我继续先把前面把它熟悉一下，来，然后中途加入的大家，ちょっと待ってください。突然なんですけれども、感傷好時間が要吹落去咯，来哟！等下，您今麦听无迄 BGM， 等下哦，来过来一摆，顶来哦，有啊吼！那时间是下晡3點16分，3點16分，那随來離開平台工商服務時間咯。來，即擺工商服務啥會咧？嘿，就是這。即馬今仔日4月24號，佇咧萬博公視誒攤位，好，咱綠茶姐妹對杯哈，正式開始發售，歡聲催淚，謝謝，就我自己打拍，謝謝。来，跟文文的缘分啦，跟凱文的缘分，基本上真的是從金米獎的第一屆就開始了。基本上那個時候，公視在舉辦這個獎項的時候，我超感動的，因為我自己是很喜歡熱鬧、慶典型的豬豬，所以這一類的活動，我就覺得一定要來參加一下，就喜歡去籌備，喜歡去整理，然後當時還跟觀眾就是算是一起籌備出了企劃書之類的，對，真的很謝謝大家。那個時候就是這個對杯對我而言有很多很多關於金米獎我們一起努力的一些回憶，不管是跟面線的，然後還是那個時候跟文文算是結識，然後就沒想到說兩個真的變成了姐妹。那為什麼綠茶呢？是因為那個時候在金米獎的第一屆入圍者的訪談企劃裡面，對，我的胸前莫名其妙被放了一杯綠茶，然後還被稱為綠茶姬的那個當下，我們的友情就此展開了。對，然後不一轉眼這樣到了第3屆，我們還真的出了綠茶對杯，而且我們兩個臉都很綠茶，超綠茶的，要人以來賽哦。總之很謝謝公視在這一次的漫博特別推出了就是跟文文的算是友情紀念對杯，然後如果有興趣的話，歡迎就是前往我們的公視好的攤位購買，好不好？限量購買，限量要搶要快，好不好？好，再次感謝公視啦，這個對杯就可能不拆售，就是一組一組的售出去咯，好不好？大概是這樣子。係，這是第一個工商服務的物件來先放正，先放正來刷落來是啥貨咧？講。刷落來就是這啦，明仔載的代誌。明仔載咱的現場連線活動咧，離開降臨咯，講到佇咧倒位啊？嘿，佇咧倒位？等下我看一下，他那個名字有點長，等一下。佇咧漫博隔壁的國際電玩電競產業展的主舞台的連線活動咯，也就是說，不只是漫博啦，就是基本上來。平面圖啊，可以好靈活。這個是世貿的平面圖啊。好，總之呢，右手邊基本上就是各家出版社啊，百花爭艷啦。那就住在哪裡？就住在靠近14跟15的主舞台這邊。所以說，如果你們明天早上10點哦，明天是早安連線台。明天早上10點，如果想去主舞台找豬豬的話，可能要從14跟15的這個入口。會比較接近豬豬明天連線的主舞台，好不好？主舞台我有看到那個布置的圖了，還蠻大的，對。但是因為是10點這個時段，高幾率我要自言自語到11點半下班，所以歡迎大家前往過去應援一下豬豬。對，但是 OK 的，
生而为 VTuber 自言自语的这个技能早就习得了，好不好？你要我自言自语3个小时也没有问题，你们也知道的。对，超爱拉低赛。好 ，OK， 总之就是这样。明天25号，我们现场连胜活动。那因为时逢平常日，平常日的部分知道就是有一些大们，有一些争执不凡的观众们可能没有办法前往，毕竟要上班，但也没有关系。对，所以大家就是方便再过去就好啦。谢谢大家，谢谢。Hello， 以上就是ございます。那你刚上好时间到家，继续来两歌啊。好，我们接下来练歌。哦，宝宝嘞，这首歌好好听哦。我觉得可以开启就是竹心的练歌会，真是太棒了。就明明人家都在忙那个慢播，然后我沉溺在那个竹心的音乐作品里面。我也就是另类的，就是体现了台湾价值，你知道吗？哎，爷爷伊拉塞，哦耶！啊，谢谢丹波老师把宝宝里的伴奏完整了，我们可以听哦，你们可以听一下了。两位老师，我的超感恩两位老师，赞叹两位老师，我们的宝宝里出现了。哎，谢谢两位老师。然后他丢着伴奏，然后就去忙了。哦耶！来给你们听一下，等一下哦。这首歌配伴奏下去真的很有感觉，等我一下哦。哦，太棒了！哎，那好，那哦天哪，好啦，直接来看看好了。等一下，虽然说我可能会翻车，天哪！哦天哪，好感人，好感人哦！大宝老师，谢谢，感谢你的空中协助啊！我心内有一个所在，是一片大海。我心内有一个所在，是一片水田，无云无雨，无风听海波浪，有水价，有田的。想要休困就倒转来，自由自在，无烦无恼。若是跋倒，就甲伊当作佚佗。跋咧，无啥代。爱跋咧，免去无歹。跋咧，免怨叹。爱跋咧，搁站起来，搁站起来，是不会唱了，甲我咧缔造种机会，甲我咧微笑做，若是安尼是。永远无法度放弃的话，好难哦。目屎七一个，头壳糊糊的，顶来跋咧，无啥代。爱跋咧，免去无歹。跋咧，免怨叹。爱跋咧。搁站起来，搁站起来，自由自在，无烦无恼。若是跋倒，就甲伊当作佚佗。咱褪只脚，唱囡仔歌，像细汉的时阵，啥物拢唔惊。褪只脚，唱囡仔歌，像细汉的时阵。跋咧，无啥代。爱跋咧，免去无歹。跋咧，免怨叹。爱跋咧，搁站起来，搁站起来，
其实也没有翻得多难看呢，好像还好竹心的歌好厉害哦，就好听就算了，还很抓耳现在我们就是那个第二段，很像把它熟悉一下就可以了呢。等一下哦，大雷，对，小喵喵，谢谢。然后好棒哦，我希望快点练成他的歌，开个歌会分享给大家。看一下。玻璃。好，好耶！好，等一下哦，那我要来听一下第二段的部分。OK， 好，一样把第二段抓过来，先不要让你们听到吼。玻璃，跟我的节奏中等你哦。时间，跟我的节奏中。时间，跟我的节奏中。等一下哦，赵总，这个字。跟我的节奏中。搁行起来，时间肉啊，给我肉追好肉，跟我的手走肉走中肉，不是两米啦，等下。肉，跟我的手走中时间，时间，跟我的节奏中好，时间，跟我的节奏中，机会，跟我的微笑吹，若是安尼是永远无法度放弃的话，目屎切一个，头壳呼呼的，电来呀！好，等一下，快好了。时间，跟我的节奏中，机会，跟我的微笑吹，这样吗？牛排先生伊拉塞，薄荷，谢谢你浮上来。呼呼的，头壳呼呼的，电来，跟我的微笑吹，时间。跟我的节奏中，机会，跟我的微笑吹。若是安尼是，如果无法度放弃的话，若是安尼是，如果无法度放弃的话，目屎一个，头壳呼呼的，电来。好，心内有一个所在，是一片大海。好，可以了，翻就翻，配伴奏。我们播嘞之后再回头练另外2首哦。电来，播嘞，播下台。免去无歹。免乱弹，好，来吧，
心内有一个所在，是一片大海。我心内有一个所在，是一片水田，无云无雨，无风听海波浪，有水价，有田的，想要歇困就倒转来，自由自在，无烦无恼。若是跋倒啊，就甲伊当作佚佗，跋跋咧跋跋咧，无啥代。跋跋咧跋跋咧，免去无歹。跋跋咧跋跋咧，免怨叹。跋跋咧跋跋咧，搁站起来，搁站起来。时间到我咧就走踪，机会到我咧咪小找。若是安尼时，又搁无法度放弃的话，目屎一一个，头壳呼呼的，顶来。跋跋咧跋跋咧，无啥代。跋跋咧跋跋咧，免去无歹。跋跋咧跋跋咧，免怨叹。跋跋咧跋跋咧，搁站起来，搁站起来。自由自在，无烦无恼。若是跋倒，就甲伊当作佚佗。咱躺只脚，像囡仔歌，像细汉的时阵，啥物拢毋惊。咱躺只脚，像囡仔歌，像细汉的时阵。跋跋咧跋跋咧，无啥代。跋跋咧跋跋咧，免去无歹。跋跋咧跋跋咧跋跋咧，免怨叹。跋跋咧跋跋咧跋跋咧，搁站起来，搁站起来。宝宝嘞，怎么可以有这么好听的歌啦？塔瓦，谢谢你，上来看个出出继续吗？塔瓦加油，塔瓦你要度过最后最地狱的这一周了，加油好不好？大家都加油！等你，塔瓦，頑張ってください，好不好？我大概你頑張ろうね，うちも頑張ってる吧。我现在这边也很加油呢。哎呀，我的先生，雷鬼的曲风真的超赞的，真的好好听哦。这张专辑就是丰富，就是水鬼，就是水，什么曲风都听得到，好吃的曲风 ，sexy 的曲风，开车的曲风，雷鬼也有，还有很多很多，还有一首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来，将进酒，抬到哦。真的，你们一定要去听。好，我跟你们讲，你们先看 MV，《将进酒》这首歌完全体现了我想要玩的东西。竹心真的好赞哦！将进酒推荐给大家。今天不知道有没有机会练将进酒？我们的宝宝的也练完了，我们大家看看将进酒能不能吹得起吼？哦，练竹心的歌真的好有成就感哦，太棒了。我们宝宝脸上差不多了，好快哦，好快，好有缘分哦。等一下哦，等我一下好。
我看一下这首歌。好，我们先把我们大宝老师也把那个《红楼梦》的伴奏做出来了，太感谢了，就直接开这边的。哦，哦，好 sexy， 好 OK， 来。我还记得吗？早起春轮无话讲啊！等一下，再一次，不好意思，等一下，等你，以下速成3首歌，脑袋要转一下哦，等一下，脑袋转一下，好，等一下，再一次，要速成3首歌，脑袋转一下 ，OK。早起春轮无话讲，嘛算细下晡又问目屎水淋啊！等一下，我拎落来，是谁在控制？秘密那边坐，心情身体无咧听我的，两面好天。两面雨影，两面春风吹来，两面淡泪，两面烧烫烫。虽然家己又拢又袂离，怨妒，because of my hormone。快乐，because of my hormone。起落落 because of my hormone。迷人的烦恼。早起出门无话讲，嘛讲那面册那会下晡，又问一要想要关伫房间啊，是谁在控制？秘密那边坐，心情身体。那亲像是别人怨妒 because of my hormone。快乐 because of my hormone。起落 because of my hormone。迷人的烦恼，荷尔蒙，有够好食的。荷尔蒙，荷尔蒙，嘟嘟嘟嘟，荷尔蒙。迷人的烦恼啊！谢谢荷尔蒙，下一首就胖，来，我们如果今天吹到第4首，真的很强死灵王伊拉塞，那就代表。这声的歌跟我就有缘分呢。我很少练歌练得这么快天哪！because of my hormone。好，就胖的好。
好，这旁是阿英斯，看到阿英斯肚子更饿了，阿英斯怎么办？肚子更饿了。好 ，OK。我们今天竹心的歌练好练满哎，哦，太棒了，赞！好，接下来就胖来吧。Because of my home, home, Kiki no, because of my home, 伸出你的手手，为什么？阿英斯伸出手手？那个快，因为今天是天赦日嘛，哦，因为我有祈福吗？我有忏悔，所以玉帝帮助我练很快这样子。今天天赦日，如果今天你们想跟神明讲话，今天很适合哦，今天很适合祈福，或者是忏悔你曾经做了什么事情。例如你昨天不小心压死一只小强，或者是不小心就是那个夹缝中夹死了一只蚊子，你觉得想忏悔都可以去忏悔哈，神明会听，好不好？来，那就胖OK。我转一下我的脑袋，前面怎么唱？速成3首歌不容易耶。今仔日想要一声，我也是地方，往昔着爱心来牵绊。拥有，甲酸啊！我情千团，开刀啊甲拖，有痒有疼，有味就头啊！我的拖是上赞的拖，俗古好看，今来如这，就胖。就要抱，就胖，组团的蜜粉袂当对你讲。哦，我情千团，开拄啊看拖。搭卡马土山，无成路伫脚。我的拖是上赞的拖，俗古好看，回收盐嘛，就胖，就要抱，就胖。组团的蜜粉袂当对你讲，搁说一个，搁翕一个，哦，烧酒黑哦，莫有假，唔通偷你偷摕，也搁小看这，搁等一个就好势。就胖，就要抱，就胖，就骑上甲胖。若是你用爱用心出这，全世界的。速成好难哦，有一些咬字马上就忘记了，
要再多唱几次。请吃你的手手吗？不行，阿医师的手吃掉，我们就真的再也吃不到广式招牌烧麦了，好吗？我们要留到那个时候，真的是有朝一日可以吃到的那一刻，好吗？真把发誓歌觉得台语混在真的很好听，很好听，然后又想睡觉，想睡觉是不是？来，那宝宝嘞，跟吹落去，很好。宝宝嘞，怎么唱？马上又忘记。好，我换一下宝宝嘞的那个，等我一下。宝宝嘞，宝宝嘞，好好听哦，宝宝嘞。好，等一下，宝宝嘞，唱完之后，我想再看一下那个《将进酒》，好喜欢那支 MV 哦。最近做长途或做东西的时候都会听吗？哦，真的吗？你说就胖就胖吗？很适合哎。啊，恰恰恰恰恰，薪水强到恰恰一大赛。我们今天速速的居然速成了3首宝宝嘞，当然还有很多细节要雕啦，只是有办法配伴奏唱了，好棒哦！来吧，谢谢竹心创作出这么棒的歌。等一下，等一下，宝宝嘞！啊，这样嘛，宝宝嘞的歌词我需要一下，救命啊！我心中有一个所在，是一片大海。我心内有一个所在，是一片水田，无云无风，听海波动，有水价。有田的，想要遐困就倒转来，自由自在，无烦无恼。若是大岛啊，就甲伊当作佚佗。跋跋咧，跋跋咧，无啥代。跋跋咧，跋跋咧，免去无歹。跋跋咧，跋跋咧，免怨叹。跋跋咧，跋跋咧，搁站起来，搁站起来，时间到我来这走总，机会到我来面小吹。若是安尼是，又搁无法度放弃的话，目屎拭一个，头壳呼呼的顶来。跋跋咧，跋跋咧，无啥代。跋跋咧，跋跋咧，免去无歹。跋跋咧，跋跋咧，免怨叹。跋跋咧，跋跋咧。搁站起来，搁站起来，自由自在，无烦无恼。若是跋倒啊，就甲伊当作佚佗。咱跆只脚，就紧仔看，就细汉的时阵，啥物拢惊。咱跆只脚，咱就紧仔看，就细汉的时阵。跋跋咧，跋跋咧，无啥代。跋跋咧，跋跋咧，免去无歹。跋跋咧，跋跋咧，跋跋咧，免怨叹。跋跋咧，跋跋咧，跋跋咧，搁站起来，搁站起来，
好听，好好听，好好听，这首歌真的好好听，好好听，好好听。谢谢，但是我们要 repeat， 我想要听一下将进酒。将进酒的 MV 我真的很推荐大家去看，他真的玩出了猪猪想玩的东西，全部都是哦，全部都是。这个 MV 你们要去看，但是我要自己先独享一下将进酒。拜拜，独享哦。好喜欢哦！哦，赞哦！不休海，好难哦！广东明镜必白花，了了情丝无情说啊，好难哦！得意诉尽繁华，啊！对我在边有因我，喊回来呀！形容就为路。好，这首歌我今天应该练不起来，好难哦。因父子啊，单求生啊，将进酒啊，杯无停啊。救命啊！怎么这么难啊？喂呦喂！啊，没办法，没办法，太难了。冰冻。真紧球啊！啊，完蛋了，好难哦！好，我遇到大魔王了，这首歌可能没那么快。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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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洞箫万古愁啊！好，谢谢大家。这首歌是魔王歌，好难哦。不过他 MV 的氛围就是猪猪很喜欢的那种台味，超赞的，超赞呐！天哪，好难哦！救命救命！我看一下竹心这一张专辑，等一下哦，碎。碎啊，没得，然后还有什么？哎呀，我竟然没下他，都文言文呢。所以对于就是很擅长台文的可能族群或者是新修二，恁家己嘛，感觉就困难的吼，是安尼吼。水啊，台湾的查某囡仔，台湾查某囝哦，这首歌也超好听。台湾查某囝，台湾查某囝，我看一下哦，有没有伴奏可以玩？台湾查某囝有够好听的。
这首应该这张专辑10首啦吼。桜感謝啊，桜感謝我要开会线啦，我叫妈妈唱。太过歹势啊，太过 sexy， 桜感謝我伫咧会线才过来唱吼。桜感謝台灣的查某囝，看一下哦，台灣的查某囝，有没有伴奏啊？搁行起来，搁行起来，爱爱爱，半半的半半的。我搜寻台湾查某囝，出现的都是查某囡仔，出现的都是查某囡仔。好了，我听一下台湾查某囝这首歌。这首歌的 MV 我也很喜欢，拍的真的好台湾查某囝啊。台湾的查某囝，台湾的查某囝，的查某囝，台湾的查某囝。哦，有咸酥鸡耶！有咸酥鸡有挂包哎！哦哦哦，都是夜市小吃。咱若看到我一开嘴，讲有温暖的古早味，讲安尼呢，讲安尼呢，咱怎讲？着的路，我着一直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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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行。人生有哪定？阮拢偷偷啊定。行，行路有风，阮又较骄傲。靠上思想真坚强。台湾的查某囝。哦，台湾的查某囝。台湾的查某囝，台湾的查某囝，哦哦哦哦，燃烧成就已到下，但无我见，但无我强，但无我算，但无我听。亲像故乡的口味，行路风，有口口声声真坚强。阮的查某囝，台湾的查某囝，台湾的查某囝，哒哒。台湾的查某囝，哦哦哦哦哦哦，有时阵我心求有时阵别人加想加想一点点仔，有时惯是家己藏伫后壁，但是毋通袂记咧台湾的查某囝，温柔的骄傲，思想的坚强。查某囝，哦，好好听哦！哇，天哪，它后面整个转调好好听哦！哒哒哒哒，台湾的查某囝，查某囝。台
的查某囝，台湾的查某囝，台湾的查某囝。哦哦哦哦，好赞哦！年度专辑真的是实至名归，超赞！每一首都可以拍案叫绝，你知道吗？实至名归，真的。哦，好 ，OK， 我觉得我今天练的差不多了，时间来到4点01分。好，我今天几点开台的？是1点多嘛？对，1点。好，差不多。好，来，我们现在找降落地点。来，谢谢你们今天陪我练歌，我开心。今天居然3首歌有机会速成，接下来就是剩下就是一些细节的地方了。细节，再把它修炼。那是唱不好。点来，拨嘞！哎，等一下啊，切错东西，这里才对。好，谢谢你们大家。哦，你说樱花感谢吗？啊，桜感謝，めちゃくちゃ sexy 这样。那首我要会先练，打死不要在现在练。好，不要唱。那首真的是太福利了啦，所以会先练一下齁。感谢你们大家。那么基本上漫博今天开始哦，然后今天工商的东西大家有兴趣欢迎要把握24号到28号在公视摊位齁去扫货，好不好？我们绿茶姐妹对杯，以及呢，等一下，伴奏有点大声，等我一下。好，以及呢，明仔载你咧透早，嘿，早安连线台，你咧透早10点我会开台，然后基本上是现场的连线活动，你咧明仔载透早10点开始吼，你咧倒位咧来个开起来，互恁看卖耶，来，等，用错东西，用这里，来，就是在我们电竞。それはなんだっけ？又忘记了哦！国际电玩电竞产业展主舞台的连线活动哦，所以目前就是圈起来的这个地方就是主舞台，比较靠近14跟15出入口。如果明天早上，刚好有时间来找猪猪玩的话，记得要从15、14、15这个入口进来比较快，因为从其他路口进去的话，基本上就是在曼博那边的齁，所以我在平面图的话，基本上猪猪是出现在左边这个电竞的主舞台。好，早上10点跟大家见面，好不好？如果明天刚好您有休假，欢迎早上10点就过来蹲点有猪猪，然后基本上是1个半小时的连线活动，期待看到大家，谢谢你们。刚温刚下都啦，好，我要接片尾呢，谢谢你们大家，今天练歌练得好开心。碎啦，碎亏啦！今天快闪面下我请假再好好逛嘛 ，OK 的，没有问题。希望今年的漫博间大家都可以买到想要的周边，以及滴到想要的老婆，好吗？感谢。那我们现在来找一下降落的地点。我今天练歌练得好开心哦，谢谢你们的陪伴。那么接下来我们要降落去哪里呢？接下来我们降落去 OK， 我知道降落去哪里了，我们去找爸。爸，我来了，爸。我们找最帅的那个爸，爸，我来了。哦，欧巴。我在心目中最帅的那个爸，在哪里？我看一下。为什么在后台没有看到？算了，后台看不到，我一样可以过去。等我一下。爸，我来了，爸，来。
我们降落过去，超级帅气的卢布，帅到不行。爸，我来了。好，谢谢你们大家。哦不，我才没事的，我才，我才来，我才去。好，我们去找最帅的欧巴卢布，我心目中的爸就是他了，超帅。嗨，依旧的国在马神，那明天早上那呢现场连线活动再见喽，套在10点哈，また明日ね。大家拜拜，拜拜嘞，拜拜嘞，搁行起来，搁行起来，爱爱，拜拜。